中国新闻网的朋友，大家好，我是任达华。新面孔、新观点、文娱热点，尽在中兴视频新访谈。获得第30届中国电视金鹰奖最佳男演员奖的是任达华。澳门人家原来秉性好是这个意思哈，恭喜会做饼的华哥。其实很荣幸，其实很荣幸，我觉得很开心。这个奖对我来说就是有点回家的感觉嘛。那我以前也是拍电视剧出生的，现在澳门人也是一个电视剧，那拍13个月4个月，所以呢，每天在剧组那边呢，就好像回到我以前在无线电视台拍电视剧的感觉，就是有爸爸有妈妈，完了之后呢有小孩，那有吃饭。每天都是吃饭的戏嘛，就是感觉非常好，就好像有一种回家的温暖。最近一直忙在筹备，完了寻找资料，因为后面有2个电影呢，都是不一样的角色，所以呢，我还在找很多不同的资料，希望能够把戏里面演得更好。身体还不错不错，就常常都会在房间里面做运动，因为在外面太冷了，我们在南方人来说哈，北京确实太冷了，所以呢也不好在外面跑步，只能够在房间里面做别的运动。这个东西我们要共同面对，但是同时间我们也要乐观一点点。我可能说是一个运动专家吧，也是一个煮饭的专家，所以呢给我一点点在家里面时间多点陪陪家人，完了之后呢我跟琪琪跟女儿呢一起煮饭，我负责煮饭给他们吃，完了之后呢就一起做运动。在全世界很多东西都停顿了嘛，但是我们中国真的做得很好，真的很厉害。虽然上半年我们都停顿了很多东西，但是都现在哈，从几个月之前科技慢慢复苏了，看看我们这个电影，就是我和我的家乡啊，旅拍啊，完了之后我昨天还去看那个金康圈，对，也拍得非常好，我也希望金康圈继续打卖。就是我觉得现在就我们呢，就我们中国慢慢复苏，这个是我觉得这个是大家共同的努力。只要每一个人把心放在他们这些行业里面，我觉得一定会做得好。澳门人家是讲澳门的一个以前那个年代到现在那个年代，澳门跟香港也很接近，所以我经过那个年代完了之后都看到以前那种精神，团结的精神，互相帮忙的精神，到现在现代化，比如说很简单的5G6G 现在已经科技上已经很发达了，很荣幸能够在那个时代里面进入过这个阶段。香港跟澳门从以前到现在经历过那么阶段啊，我们要共同面对，我们一希望能够永不放弃，继续往前走。还记得97年一年整个月都下大雨，每一天一天都下大雨，完了之后回归那天我刚好在电视里面停在那边坐下来喝了一杯白开水，就看着那个电视里面的回归，外面还是那个风声，那个雨声一直很大很大，那个情景啊，就好像我拍戏的时候那个情景是一模一样。尤其是最后的时候，我在天台的时候，虽然我们拍戏的时候是没有下大雨，但是呢我常常都说我能怎么样，下雨也好不下雨也好，只要那个心在，就永恒都会在。香港精神就是一种传承，香港是南方，每天都下雨，北京是北方，很多时候都下大雪，无论下雨天也好，风吹雨打也好，下雪也好，我们应该要一起继续往前走，永不放弃。就好像戏里面
顶就那个顶，下大雨永不放弃，这个就是我觉得做人的态度。哎呀，变化很大，变化很大，变化很大，是因为科技变化很大。这个科技带给我们很多不同的乐趣。我跟我家人可以通过视频，每天来一个零距离。那是那个科技就带给全世界的朋友，大家都能够分享一些新的科技。但是我们最重要，我们要保持我们以前那种精神，互相帮忙那种精神，也通过新科技都能够全世界互通，能够互相帮忙。其实没什么标准的，我觉得这个好的演员其实没什么标准的，演技上面也没什么标准。我觉得最重要就是自然。我常常都说哈，简单就是最美，自然才是最好的。体验多点生活，对我来说体验生活很重要。我拍了很多不同的角色，到现在还是那么热情，因为我喜欢人。我希望能够把各行各业的他们的生活能够一点一滴的，能够我希望能够在戏里面演出来，奉献给他们。我就觉得这个就是我对电影的态度，我对生活的态度，因为我太爱电影。